当讲故事，嗯，毋故事，迄是迄个真正诶代志。我是甲问讲，可能会使讲啊。哦，迄个限制级的呢。安尼，啊，无要紧，咱拢成人啊，无要紧，拢有生囝过啊，无要紧。来，我讲我昨因讲，这困去我嗯，讲甲我我较走较下，哦，安尼在行。嗯，我怎总想讲啊，安放济公师傅啊，在教，嗯，所3点外，阮囝转来2点外转来，啊，我再去困，无偌久就眠梦。是啊。所迄个3点外所，嗯。怎讲啊，站较下，站较站卡的，嗯，我是想讲，安尼站较下，站较下，安尼我正较下开出啊。嘿哦，安尼就故事安尼。啊，所以你是迄个有去感应到迄款，就是眠梦着，嗯梦啦。叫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梦，嗯，安尼无讲你已经足久毋捌做面梦啊。嗯，你毋通袂记讲你叫我着爱去啊，济公老师讲迄落。讲你啊，你也惊会起来，你着要请教。无问题。我以为你是要讲哦，讲安尼常常佫会歹起来安尼。有可能。太无可能。我爱讲，阮做日暗，迄昆山国小退休的校长，迄个校长70，交你伊42个，伊加你一岁。伊讲哦，2岁啦。你44啊。哦，你44吼，加2岁。伊讲安怎呢？伊师专的同学啦，伫台北落来啦，啊，带9个人要去南横要佚佗的啦，啊，伊就办一场健康讲座，啊，伊讲伊的迄个干细胞这食了的经验的分享吼。伊讲哦，即个年纪啊，本来已经拢袂啊，啊来，才佫会开始讲，下早时困起来的时阵，像歹起来，像少年时囡仔的迄个较少年迄阵，透早困起来会歹起来，讲佫样佫会。伊讲哦，迄个叫做迄个人的生理状态吼，拢愈来愈好，啊，所以一寡该有的功能，有拢有恢复安尼。我是咧等你讲，看敢是要讲安尼。佫无鱼啊。讲安尼，佫有佫较伊啊咧。当伊也走伊。上早我较来好，上遗憾的啊。做梦甲讲会当用遮来吐，加一支骹。骹夹骹会出去嘿。嘿。无我有食啊，我有食，无我有食两块啊。我毋两块啊，我有食两块，你食。甲你补一个，甲你补一个。我第小时。啊无，你也食。恁食。恁两个上辛苦，恁一人一半。恁两个合作愉快。妈做2年来啊。哦。妈做2年来。所以让他去赋能呢，让他去回去那个上班呢。哦。
用够厉害。够厉害，安尼真正够厉害。啊，迄有哪少年，迄50几岁，查某诶。可能啊，无这重情啊。伊迄阵行路，我听阮某讲，安尼呢，也是蛮严重的呢。啊，落楼梯歹落是袂弯，哦爬呢，袂弯。袂弯。我咧讲迄个校长，迄个昆山国小退休诶校长，因太太就是哎呀，这做不的。哎，本来骹袂拗翘诶哦，本来骹弯袂落哦，骹弯袂落，去菜园仔拢着爱揢椅头仔去点。去坐咧，无多久，即摆食2个月，讲会久啊，好偌欢喜呢，敢若一个，我毋知影讲敢若一个会久。2个月有啊。有的人较紧，有的人较慢。啊，伊就也无讲其他，伊就干讲迄项会久，伊就欢喜甲。伊讲本来是后袂拗翘啦，对啦，袂拗翘。哦，一支脚真路到后。啊，敢有举起来咧反应？麻。最近啊。最近佫举起来，咧反应。行去就拢袂落楼梯啊。咧反应。袂落楼梯。阮。袂落楼。一脚安尼，一脚安尼。啊。一脚做前，啊一脚做后，一脚做前，一脚做后。啊。但是感觉个真正诶。嘿啦。我亲家讲诶，讲举起来酸疼甲无法度就问床。第二日尔呢，有个人反应足紧。啊，你若是原来有诶问题，佫举起来，就是咧反应啊。可能会晓相信嘛。对，一定有差，一定有。药剂，去家着药剂有哪拢有。啊，你该排毒诶时阵，像我是用咧手药甲。树龙叶啊，我讲迄个该反应啊。对。啊，你要到尾头花，花头花啊，咩啊？迄，我咧讲有一个做塑胶粒仔诶，迄就是安尼啊。你敢有看着？一甲规个面安尼像橡皮皮诶，足恐怖。嘿，啊，伊迄就是啊，伊迄就是咧反应。